在这峰峦起伏的群山之间，有一条蜿蜒漫长的道路，将台湾东西两岸连结在一起。不论是屏东人迁徙移民，台东人贩牛行猎，以及商旅官员往来，都选择这条路。现在更有来自台湾各地的践行者踏上这条旧路。这是一条台湾历史上使用最久、最富有生命力的越岭古道。前一集节目介绍了古道的西侧，这一集继续行程，将呈现古道东侧的种种面貌。东侧这一段同样有丰富的营盘和聚落旧址，在这段路上曾经发生过大规模的抗暴和镇压事件，曾经驻扎清兵日警，曾经部落迁徙聚合。踏上古道，荒烟蔓草中的点滴遗迹，再在幽微地反射出台湾500年来人类活动的历史侧影。金水营古道的自然生态和人文史迹同样精彩，蕨类动植物资源和大量在这里度冬的紫斑蝶，吸引许多学者深入探访研究。从古至今，这是一条往来台东和屏东的捷径，即使是用双脚步行，速度上不如公路，但深度上，它却是人们体验台湾历史、族群与自然生态的一条快速道路。由进水营古道最高点，海拔1437公尺的周厅界往东行，林相显得幽深潮湿。过去人们常误以为古道翻过孤子伦山越岭而行，其实它只是绕过孤子伦山的鞍部。这段路由于林下腐叶堆积不易透水，加上地势平缓，积水难以宣泄，因此湿度很高。经年累月，山林就像浸泡在水里一样，潮湿郁闭的森林，蚂蟥也就伺机而动。这其实是进水营古道极为典型的景象。到了吗？啊，到了。这边哈，从这边上去哈，就是进水营住在所。哦，这边上方这个大平台就是过去的进水营住在所。对，那清朝的时候原来是称大树林营盘。过去为什么会用进水营来称这边？进水营呢，因为这个地方的环境哈，终年云雾缭绕，它的最高雨量呢可以达到5200公里，终年哈潮湿，所以他们叫做进水营。感觉他们浸在水里面一样。对。哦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上去看一下这个住在所的一些遗址嘛。对对对，从这边可以上去。那这里就是它的住在所遗迹，旁边有很明显的石墙。虽然长了一些植物在上面，可是还是蛮明显可以看到一些围墙，还有一些平台。从那个照片上看，进水住在所以前这个地方是很空旷的，很开阔，展望视野很好。可以看到这边的一些快木造的那种日式的房舍啊，那这边看起来蛮清楚的。但是现在树都长起来了，所以感觉上比较郁闭一点。之前我们看到的资料，大概在1914年，这边发生了一个台湾主义反抗日本的一个事件，进水营住在所就是当时事件发生的现场。进水营事件，日方称之为南番骚扰事件，或者南番暴动事件。事件起因于日本殖民政府为了有效控制原住民，强迫原住民缴出枪械，引起反弹。1914年10月。立里社排湾族人先袭杀立里住在所的住警，再袭杀进水营住在所5人，接着孤子伦社、七家社各部落响应，惊动日方派出大军跟军舰协助镇压。事件平息之后，日方大举迁徙原住民集中管理，古道也曾短暂中断。
事件过后90多年，古道周边野花盛开，已经闻不到任何烟硝味，山区依旧潮润有如静水，征战双方的人早已消失在这个场域，植物自开自谢，转眼数十寒暑，人世沧桑在古道上只留下花香一样的淡淡痕迹。离开净水营住宅所，经过古里巴宝诺住宅所后，可以到达另一处遗址出水坡。那我们先上去是会到神社吗？对，先到出水坡神社。这个好像有类似阶梯哈。对对，有几阶上去的。张大哥，你以前来就都有看到这些石阶的吗？对对对，这以前就有了，日据时代就有了。哦，在日据时代就有了哈、哦。那这边是通往那个神社的一个石阶嘛哈？对对对。哦，这边阶梯的，一路这样延伸上去，对，前面好像还有一些。对、嗯。那这是通往神社的类似步道。对。到了。到了。出水坡神社。这边还可以看到那个两个平台，还有上面另外一个平台。从那个照片看呢、啊，好、哦，还可以看到这边好像还有一个鸟居，好像还有一个木头的鸟居在前面这边。边啊，这个两张那个伞嘛，伞嘛 ，Hinoki 啦。哦，左右。啊，那无去啊。啊，今麦大风拍断去嘛。哦。都烂掉了。嗯嗯，不过这边还蛮特别的，就是神社这个位置啊，上面长了一棵树。然后有一颗鼠豆长在上面、哦嗯、所以要把它破坏掉了、嗯。这个出水坡神社、哦、看起来是蛮迷你的，不过它整个地基还看得蛮清楚、哦嗯、然后还有一些它这个砌石一些坡坎大概都还在、嗯。那上面那个类似拜殿的地方、哎哦、小小的都还看得到、哦嗯、它当时应该是这样上来的、哦嗯、出水坡在这古道上应该还算大了哈、哦。所以才会在这边设了一个神社。从一些旧照片看呢、啊，这边除了有神社，还有那种教育所，出水坡教育所哦。那你看到一些日本的老师啊，老师还有原住民小朋友，然后坐在旁边。树长蛮漂亮的。对啊。就是这边那个石墙一直从前面一直延伸到这边哈，而且很大一片，很高。对对对。这边就是出水坡住宅所这边的嘛？对，在上面哈，基地在上面。嗯嗯。出水坡住宅所平台的地基感觉蛮广大的哈。对，很大片。哎，蛮大的。而且它分两层啊。是。我们现在走的是第一层嘛？哎，对对。前面有一个水泥平台。住宅所的基地。住宅所的基地。哎哎，可以看到一些遗迹哦。就在这边，哎，这边有看到那个柱子的那个孔，就是可能那时候有那个木头的柱子啊，对对，就那个孔都还在。哦，这个平台的那个面积还蛮大的哈、哦，嗯，蛮平的。那它石墙还在。对啊，那这个住宅所这边好像也还看得到，这边看起来就很清楚啊。它前面还站三个日本小孩子，哎，对，它应该也是一个木造的，对，一个日式建筑啊，对，木构造物。嗯，前面还有一棵大树。这个大树不见了，可没看到了。这个住宅所感觉规模比较大，各种的房舍啦、厨房啦都有了。对，然后这边还有教育所都有。那前面那个凸起来那个是什么？训练台、升旗台哈。哦，这个是升旗台。对对。哦。啊，这边还有很多一些瓶瓶罐罐的。对，有一些是日本的瓶子，是的。很多是清酒瓶或酱油瓶之类的。对。那这边还有另外一个平台，这边有一个坡道上去。对，这个坡道哈、哦、蛮平顺的。对，那以前日据时代哈、哦，他们的炮车要拖上去。嗯嗯。哎，所以这个路要很顺。这边又上到第二个平台了哈、哦。嗯，对。这位置看起来还蛮大的。对对。那清朝哈、哦，嗯，大概光绪8年。对。那清兵在这里就设了一个营盘遗址哈、哦。那到了日据时代呢，大正8年，那。日本人也在这里做了一个啊出水坡的住宅所。大正15年呢，他们又设了一个新的啊住宅所，就是在出水坡神社上方。对对。出水坡这片遗址占地十分广阔，有储水槽、水泥屋基跟厕所等设施，特
特别的是，储水槽附近还遗留了上百个酒瓶、酱油瓶、锅具跟碗盘碎片。这些人类活动留下的痕迹，让人发思古之幽情。看到这些，不免要揣测，当年离乡背井，在别人的土地上展现征服者威权的警察，在威风的背后，不知道有没有乡愁跟疑惑。出水坡住宅所设于1919年，1926年迁移到原址西方大约1公里的地方，建立新出水坡住宅所，一直使用到1945年日本投降之后才撤除，成为日据末期进水营古道东段唯一的住宅所。民国50年代，伐木与造林工人还曾经以新出水坡住宅所遗址作为公寮。以一条历史悠久的步道而言，进水营古道的现况相当良好。事实上，这跟古代开路者的选址和后人的维修都有很大的关系。这条步道我们在整修的时候维持一个原则，就是利用当地的材料来维护哈。那其实这种砌石干砌哈，对啊。不仅是用这当地的石头，而且砌起来的时候，它本身很多的一个洞穴提供很多生物栖息，那也可以防止边坡的土壤流失下来。那其实我们在工法里面，主要这个还有木栈道都是用当地的一个材料，如果从其他的地方拿进来，第一个也不容易拿进来，第二个也比较容易跟生态不符合，当地的环境不符合。现在就是用现地有的这个材料，不管是石头或说一些木头这样子，对，而且感觉哈，这个石头缝间它可以长出一些植物，对，可以长出来这样，对，这种方法很自然。那主要干气是它其实用手的工法哈，它没有用水泥来做连结，好，它石头之间的一个互相的相砍。就不用到水泥。对，不用到水泥。所以我们这样看的话，就是说石头之间可能它就只有泥土而已。对，它都是之间堆叠，互相的砍在一起。对，这个也要有会砍的师傅才有办法，这样比较牢固。不过这样除了说是一种生态的一个工程以外，就是说它看起来也比较美观。是，其实这条步道讲起来相当的完整啊，也是为什么我们这个清朝时代东西开发了8条哈，这一条留存到现在，当然是一个官道。当然也是一个警备道哈，那最重要是民众一直要使用的，比如说商场的交易啦，或者是说有一些来探亲的，常常要使用到。这个原因以外，这一条整个都是在岭线上，岭线上所受到的充实本来就比较少，所以其实这条能存到现在算相当的好。所以我们在修复工程的时候也都以这个方式哈，差不多1.2公尺人可以走的一个宽度里面来做，因为旁边的很多植物也是很多。动物需要依赖的，我们尽量都要考量到安全，都是1.2米宽而已啦。那有这种会比较边坡会比较漏下来的地方，我们用一些石器把它做起来。所以当时他们在修筑的时候，因为选择一个路线的关系，所以也让它保存的比较久。是，这条路线本来又近，对，又刚好在岭线上。一般有的都没有考量岭线哈，步道的寿命就比较短。对，那我们施工中除了这个以外，就是用当地的素材，最重要我们排水相当的注重。我想过来可以很多看到我们横向排水一直都在做，这样可以再延续它整个步道的一个寿命。过了这段平整路面，步道开始陡下。过去人们行走这段路时都得拉绳索避免滑倒。林务局在整修这段路的时候，特别以九琼木铺设阶梯，不但提升行旅的安全，也更有利于水土保持。行走在平整安全的古道上，得感谢前人选择路线的智慧，也更应该寻幽访古，探一探古迹。我们到了木炭窑了哈，可以看得到这个很大的木炭窑啊。对，这个窑啊，它的整个直径啊，差不多
5.1公尺，高度差不多2.1公尺。嗯嗯，像这个墙壁啊，嗯，差不多0.8公尺，算是一个比较古老的一个建筑了哈。那因为这个在48年的时候，民国48年的时候，林务局划给民间，算是啊以杂木来做一个木炭。那当时因为有这条古道，所以很多做这种类似这样的这个木炭窑。嗯，那作业完了以后，借由古道送出去。哦，哎，对，这个窑是50年的时候做的啦。哦，大约是民国50年的时候。这个墙壁都还算蛮完整。哎，对，这个木炭在烧的时候是一个高温啊。嗯，整个完成的过程差不多要7天呐、啊。哦，要7天、啊。它闷了，闷了差不多烧了2天，闷了差不多5天。那一直受到这个高温以后，这个墙壁都硬化了。那硬化以后比较不容易受到风化，所以我们看得到这个建筑。到现在还看得到，还蛮完整的。不过这墙壁中还可以看到一些痕迹哈，就是好像被打过的那个痕迹啊，而且这摸起来很硬。对，刚开始的时候算是一个土做的哈，那因为木头有时候要爱钉啊。嗯，那就比较打硬一点。那因为现在已经烧了，长期在这边高温下，它已经都硬化了。嗯，这种硬化也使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到它，所以我们看得到这个墙壁还蛮完整的，而且非常的厚。对，这个是窑门，那个这个是那个放那个木炭那个材木材的地方。哦，这个地方。对，那我们、哦、那木材是从那边放进来，从外面。它下面的还蛮大的，嗯，这是出口的地方。那他会从那边去看它的，从对面看一下火候够不够。嗯，哎，那整个上来的一个。烟的一个状况，那好的时候它就会整个把它封窑，用土壤把它封窑起来。嗯嗯，所以在早期在这个进水古道这边边边就蛮多这种炭窑。对对，也是蛮多这种炭窑。哦，哎，当时因为也可以利用一些杂木来做一个生计啦。嗯，哎，对，那主要这个树种都是以相思跟九琼这种古建筑哦，可以让我们有一点思古的幽情哦，走在这种古道上，体验到古时候的人啊，算是辛苦的一面呐、啊、哦。那我们这样思古幽情哦，又可以啊做健身哦，所以这条古道真的很值得走。嗯。孤子伦住宅所原本位于孤子伦旧社上方。进水营事件时遭毁损，1916年重建，1923年又迁建于现在的地点，称为新孤子伦住宅所。同时迁移旧社居民，也就是新孤子伦社。目前只剩下屋基，木造房舍都已经消失。我们走这步道越来越接近这终点，我觉得气候上也有一些变化，就除了说感觉比较干燥以外，哎，然后稍微热了一点，比较闷。对对对，其实这个海拔已经下降到接近快100多公尺了，那主要这个吹进来的风向哈，在这个查达雅西这边转进来哈，那来到这边已经转了2个弯了，到这边又孤竹仑溪这边的风向会这样过去，所以。也因为这个闷，所以在冬天的时候，它这边比较不会受到寒流的影响，所以我们这边有很多的，啊，在10月份就会陆陆续续的紫蝶会过来这边越冬，也就是比较我们这个古道的东侧这边，就会有一些紫蝶来这边过冬。哦，嗯，对，哦，所以这个地方也算是紫斑蝶它在冬季会来这边避冬的一个地方。对，避冬的地方，因为这边的寒流的一个。进来的机会就很小，嗯，所以我们走起来会觉得比较闷。对对对，所以说如果我们每年进入冬季以后，来走这个进水古道，到这边可能就可以欣赏到一些紫斑蝶。对对，紫斑蝶飞翔是。虽然还没到冬季，但是进水营古道的紫斑蝶已经遮天蔽日，十分壮观。这种具有越冬能力的蝴蝶。常在温暖避风处形成紫蝶幽谷，经过一番跋涉，在古道的接近终点处能看到它们的身影，相当令人振奋。更让人振奋的是，走了10几公里山路，终于出现此行难得一见的第一个水源，也就是大武溪上游的查查雅顿溪。主任，前面好像有一些比较残破的一些建筑遗迹哦。嗯，是，这个
这个是我们以前林相变更的时候的一个招待所哈，招待所、啊、对，在57年的时候林相变更设立的，嗯，那当时在当时有9间的一个招待所的一个房间，哦，这边也可以看得到，也有停机坪，哦，那因为现在都草长起来了，那我们有蓄水池，那这个蓄水池也有一个功能哈，嗯，是可以游泳池哈，那你可以看得到都还贴瓷砖，所以在当时就可以贴瓷砖了，不过在。差不多到65年的时候，经历这个8年的一个林相变更工作完了，撤完了以后，不到3年，到68年哈，这个房屋没有人住就倾斜掉了。嗯，所以我们古道到这边已经快到出口了嘛。对，那其实，在这种林相变更以来，我们可以慢慢走上哦，可以看得到的一个单纯的一个林相、嗯。那像桉树就是了哈。Hello。到了，对，看到溪水了。主任，那这边也可以算是进水古道一个终点了。终点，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座是新建的一个吊桥。是，那这个早期的时候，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做了这个旧吊桥、哦，还有一个旧的。对，那我们进来看一下。好好。我这个桥墩都还在哦。对，这个拱形都还在。那以前的吊桥就是从这边这样横跨这个叉叉崖墩溪，是这个在大正6年的时候，就1917年的时候做了哈。那因为经过了台风以后，修了2次哈，到了大正15年哈，整个整修。目前剩这个桥墩哦，以前称为孤竹轮铁线桥，那实际上这里就是以前有一个啊孤竹轮住在所，所以以这个名称来称呼它。所以我们林务局也特别拨了一个专款哈，下来把去年做好了，那现在就。可以在夏日也可以很畅通的通行，那也民众也不用涉溪的一个危险，这样大家就可以安心多了。那现在做好以后就很方便哈，就是一年四季啊都可以来走这条进水岩古道了、嗯。那我们待会就走新的，我们就走新的吊桥，就不用再涉水了。那过去就是到大武了，先到加鲁板村了、啊、哈，我们一下子就到大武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过吊桥，到文明的地方了，就完成了这一段这个进水岩古道这里。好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在新吊桥兴建之前，健行者还得涉溪才能走完进水营古道全程。如今全线畅通，路况稳定，这条国家级的步道可以让游人在没有安全顾虑之下出入古今，最有效率地感受500年来台湾历史文化跟族群活动的诸多面貌。同样的，它也以最快的速度引领旅人一路由海峡之滨走到太平洋岸。